增进认知，实现自由。朋友们，这里是老管解牛。马杜罗被特朗普抓走了，人们欢呼雀跃啊！在欢呼声背后，是一个国家长达半个世纪的魔幻经历。如果上帝真的偏爱过谁，那一定是委内瑞拉。但如果说谁把手里一手王炸打得稀巴烂，那也是委内瑞拉。从富得流油的南美沙特到如今82%的贫困率，这个国家到底经历了什么？那今天呢，老管就拿起经济学和社会学的两把手术刀，对这个国家进行一场深度的解剖，带大家从肌理到骨髓，看清一个原本拥有天堂级开局的社会是如何被贪婪和愚蠢一步步玩坏，最终彻底崩溃的。读懂了委内瑞拉的悲剧，你不仅能够预见它的未来，更能看懂中国、美国乃至这动荡世界背后的命运暗流。思考委内瑞拉之前，我们先想这样一个问题：世界上的富裕国家有很多种类型，有的国家，比如说沙特阿拉伯、阿联酋、卡塔尔，他们仅靠出卖自己地下的石油，就迈入世界最富裕的国家行列。这样的国家富起来很容易理解啊，你家里有矿嘛。但是还有一些国家，他家里什么都没有，也能富起来。那最典型的就是日本、韩国、台湾、以色列。那还有更多的一些国家介于两者之间，他们有一些资源，但又没有那么阔绰。可是这些国家呢，为什么也能富起来呢？那么通常来说呀，我们说这些国家他们是有优秀的制度。那可是优秀的制度又是从哪里来的？制度当然是人建立起来的呀。那可是为什么有的社会的人他会建立起来很糟糕的制度，而有的社会的人却建立起来很优秀的制度呢？还有一些是一开始建立了很糟糕的制度，后来自我革命转而建立起来很优秀的制度，那是怎么回事呢？你再比如说，你把现在日本它优秀的社会制度给它移植到阿富汗，你能移植成功吗？你能在阿富汗建立起来这个同样优秀的制度，而且让阿富汗富裕起来吗？没那么容易吧。所以如果你简单的把问题归结为制度，那你最终实际上是找不到答案的。因为你必须要回答，为什么有的人建立了好的制度，有的人建立了糟糕的制度呢？有的人又会说，那这是人种问题啊，白人能够建立起来优秀的制度，那这就更错误了。因为拉美有很多以白人为主的社会，那显然制度很糟糕啊。而亚洲一些黄种人的社会，它又建立起来非常优秀的制度啊。而且呢，人类基因科学早已经证明，各个肤色的人种都同宗同源，都来自于非洲，没有显著的智力和道德水平上的差异。那么如果不是人种问题，又是什么造成了这巨大的差异？那这里我给大家提供一个经济角度的解释，然后基于此再看委内瑞拉以及其他各国的情况，我们就看得比较清楚。我在海南封关那一集影片里给大家介绍过了，世界前101座大城市，只有3座是靠矿产资源，而有79座城市既不是靠矿产资源，也不是靠旅游资源，他们靠什么？靠的是便捷的交通运输条件，靠他们的交通枢纽位置，尤其是水运枢纽。那么为什么靠交通运输条件能够创造出那么大的财富呢？本质上他们靠的实际上是发达的商业还有工业，但工业本质上它也是商业，所以我这里都是说商业。因为你只有交通运输条件便利，你的商业才能发展繁荣起来呀。你制造东西需要的原材料各种要素，它能够低成本的运过来呀，那产成品也能够以更低的成本运出去呀。而现代社会你要想经济繁荣，你不就是要用你有限的人口来生产创造出来更多的产品吗？那这些港口城市呢，它基于这个交通枢纽的优势，它的商业就发展得非常繁荣，那社会它就会培养出来巨大的
一群靠着商业来谋生的群体，那包括企业主，也就是资本家，还有知识精英啊，还包括那些在企业里打工的中层、底层的这个职业经理，还有工人群体啊，他们都追求契约精神。为什么？因为大家要守合同啊，你这一切才能运转起来啊。他们也追求平等啊，因为你合同就要求大家他得平等来对待呀，大家才愿意遵守合同啊。那他们也自然是追求自由的，因为每个人都有权利签合同，或者我不签这个合同啊，这是你的自由啊。那如果以商业谋生的人群在这个社会当中占了主流，那什么叫主流啊？人口是大多数，那最重要的是他们占有的财富是社会的绝大部分。那么这个社会的治理体系，那社会权力的这个安排分配体系，就会按照这些群体所希望的样子来搭建，那就是要保护个体的权利、个体的自由，保证人人都是平等的，保护私有财产权。于是这民主制度就在这些繁荣的商业社会建立起来了。尽管民主制度并不完美啊，但是人类目前还没有创造出来比它更好的制度体系能替代它。这个不光是说今天基于这个城市的统计而进行的这样一个逻辑推理啊，从人类发展历史长河中来看，好的制度就是伴随着商业的繁荣而诞生的。那它最早在2000多年前，古希腊的那些港口城邦城市诞生，因为那里商业渗透的非常厉害。那后来在文艺复兴时期，威尼斯啊、热那亚呀这些地方，它又是因为贸易的繁荣而再次恢复起来。而且呢，这种好的制度，它会随着你这个贸易商业的脚步，沿着你这个海运和河运的路线，向世界各地去蔓延扩张。那些一开始没有商业的国家，通常是原来都是以农业社会为主啊，他们在这个商业迎面而来啊，不断发展、不断渗透的冲击下，经过上百年的洗礼，甚至几百年啊，也纷纷建立起来民主社会制度。有的地方是大量带有商业思维和自由思想的移民啊，大量涌入啊，建立起来民主自由社会制度啊，比如北美啊、澳大利亚、新西兰呀。有的呢，则是在商业大潮的冲击下，那这个社会中以商业为生、致富的人群越来越多，占了主导，最后呢，把这个社会自我革命啊，废除了原有的等级制度、中央集权的权力体系，建立起来民主制度。你比方说日本、韩国、台湾啊，那些商业发展很原始的地方，比如如今还是在自给自足的农业社会或者牧业社会状态，这样的地方，你想去建立民主社会制度，那是无根之木、无源之水。你就算建立起来，很快也会被这些农民和牧民们亲手摧毁。你阿富汗那就是典型例子呀。所以从长期看，好的制度它是从几百年前这个商业的繁荣之地发展而来的。但是从中短期看，比如说10年、20年，甚至50年，制度和文化这个东西啊，它具有非常强的惯性和路径依赖。那为什么它有很强的惯性和路径依赖呀？因为这个东西它本质上是人们大脑里面的思维观念、价值观啊，思考处理问题的方式和习惯在社会上的投射。但是人类任何一个人，你一旦形成一些固定的认知和观念，绝大多数人35岁以后，你不会发生任何变化了。他会坚决地捍卫他以前形成的那些固有观念，一直捍卫到老，捍卫到入土，那得50-60年啊。他儿子辈儿呢，也会从小被他灌输这些观念啊，长大以后相当一部分也会跟着他一起固守这些观念。所以说，这个社会它的观念的变迁是很缓慢的，都是以大几十年甚至上百年为维度的。基本上，在商业大潮、新思维的冲击下，一个社会要实现制度的彻底转变，建立现代文明制度，并且让它成熟运转顺利的话，至少需要100年。所以你要是现在30-40岁，生活在某个2000多年来都是专制体制的国家，你还指望着它10年、20年就建立起来成熟的民主制度？这得醒醒啊！这太乐观了，太迫不及待了。你可能你我都入土了，都见不到。我会另外再单做影片啊，给大家从经济角度解释历史上的民主社会和制度
到底是怎么产生的，怎么发展的，了解那个长期过程，自然就清醒了。那所以说，在中短期内啊，这个制度的惯性，它会对这个经济又会产生反面的制约作用。概括来说，一个社会啊，要想经济繁荣，自然资源和好的制度都很重要。但是长期看，最重要的反而不是丰富的矿产资源，因为就算你什么资源都没有，但是你有一套好的社会经济制度，你能够保护、支持、鼓励人们用更有效率的方式来创造出来更大量的产品，那这样的社会它就更有把握富裕起来。日本、韩国、台湾，以前的香港，可以说都是在没有丰富资源，但是通过建立良好的制度而发展起来的，那都是典范。当然前面说了，这个制度的建立是以商业的发展为前提的，商业逐步繁荣，好的制度才能相应建立起来，这是相互促进的一个良性循环。那假如一个社会已经有了良好的制度，那他又很运气发现了宝贵的矿产资源，那这个社会就会变得极其富裕，那世界无敌。那这样的幸运儿全世界比较少啊，最典型的就是挪威。挪威原本就建立了良好的社会制度啊，1913年他们就实现了男女普选权啊，所以他们这个现代文明制度早就非常成熟了。1969年他们发现了大油田，而且储量非常巨大，世界排名20多，但是你要知道挪威只有500多万人口啊，要按照人均石油储量来算的话，绝对的世界第一啊。所以呢，挪威这个国家就成了世界上最幸福的国家。当然你要说人均收入什么的，可能挪威并不是世界第一，但是你要看整个社会啊，每个人的这个福利水平、生活幸福程度，那联合国排名长期都是挪威排第一、第二。但是如果你有极好极丰富的矿产资源，可是你却建立了极其糟糕的制度，那你这个社会很大概率就废了。最典型的例子就是伊朗，伊朗原油储量仅次于沙特，可是你看伊朗民众的这日子，近1个世纪以来过得有多么的悲惨。那伊朗为什么沦落到今日啊？我有2个影片专门讲它啊，我觉得讲的比较透彻，大家感兴趣可以去看看。那还有一个例子呢，就是萨达姆时代的伊拉克啊，也是一个熊样，坐在金山上民不聊生。那么如果你有极好极丰富的资源，但是你的制度呢不算好，也不算最差的，还凑合啊。尽管人民不自由，但是你也没有把老百姓压榨得太狠。那你的资源带来的对经济的贡献，盖过了你的烂制度对经济造成的压抑。那这样的社会呢，也能过得不错。但是这样的社会通常是非常两极化的等级制度的社会。最典型的就是沙特、阿联酋、卡塔尔这样的国家呀，君主制啊，不平等不自由，但是还挺富裕。最惨的情况就是你什么资源都没有，而同时你又建立了世界上最烂的制度，这个就真的是人间地狱。那最典型的就是朝鲜呀，几十年来民众天天挨饿呀。那么委内瑞拉一开始拿到的这2张牌怎么样呢？一张资源牌非常棒，另一张制度牌呢就不太妙。那我们来具体看一下这2张牌，他们是怎样的主导了委内瑞拉的命运。委内瑞拉这个地方啊，南美洲的北边啊，临加勒比海，与美国隔海相望，这是个自然条件特别优渥的地方。那在1950年代，委内瑞拉可以说是天堂之地啊。那第一呢，就是它有人尽皆知的石油。委内瑞拉地下的丰富的石油储备啊，总量算世界第一，但这个被人们误读了啊，因为它的石油储藏当中，能够以正常成本开采的石油储量实际上非常少，90%以上都是非常难以开采的重油，开采成本非常非常高。那这些油在地下就跟沥青一样粘稠，你根本抽不出来，你还需要加入昂贵的稀释剂，把它先稀释才能抽出来，然后还要再经过加工脱硫，才能变成市面上可以出售的原油。那这成本就太贵了。专家们普遍估计即使是很厉害的石油公司，用先进技术来开采，也要成本达到40到80美元一桶。那这就可怕了。那如果世界上油价一直处在60美元以下，
这些重油就相当于毫无价值啊！你开采它干嘛呀？亏本啊！那它的轻质原油啊，其实已经开采的殆尽了，所以啊，委内瑞拉的石油储备它实际是要大打折扣的，千万不要被以讹传讹的说法给误导了。但是1950年代不是这样啊，那时候委内瑞拉可是有丰富的这个轻质原油储备啊，远超世界绝大多数国家。第二呢，最大的天然气矿藏啊，储量占了整个拉美地区的75%。第三呢，它有世界排名第3的铝土矿储量，拉美最大的金矿，还有储量巨大的锰矿、铁矿、镍矿、锂矿、煤矿等等。那第四呢，委内瑞拉有丰富的水电资源，它有一条大河从南部圭亚那高原上流下来，落差非常大，特别适合梯次建设水电站。而且要知道啊，它的那些铝土矿啊，就在这个附近，这可是得天独厚的发展电解铝产业的条件啊。第五，委内瑞拉有世界上最优良的农业资源，委内瑞拉的可可咖啡品质那世界上是顶级的呀。这源于它北部这个安第斯山沿海的那个气候条件，它才能生产出来这个世界上最顶级的东西。同样的东西你拿到其他地方去生长，它根本就不是那个味儿。它的朗姆酒啊也是世界闻名，因为当地有甘蔗啊，有廉价电力，它又是热带，特别有利于它发酵陈酿。第六，委内瑞拉有极为丰富的旅游资源，世界上落差最大的瀑布就在那里，美轮美奂的洛斯罗克斯群岛沙滩，雄伟归奇的罗赖马山，每一个都是世界级的旅游景点。你光是数数上面这些世界级的丰富资源，都扎堆在这么一个只有3000多万人口、领土只有中国1/10的一个小国里，你就不得不慨叹上帝对这个委内瑞拉是多么的厚爱了。但是呢，委内瑞拉上面所说的这些资源优势，在过去70多年里，只有石油发挥了巨大作用，再就是水电朗姆酒发挥了一点作用，其他的全都被埋没了。而委内瑞拉现在竟然是全拉美最穷的国家之一，你说他端着金饭碗要饭，那真是不冤枉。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呢？我们一步步来分析。委内瑞拉拿到的另外一张制度牌是集权与专制的传统。为什么这样讲啊？委内瑞拉的人口啊，它混血人口占了50%到60%，他们主要是来自欧洲的西班牙人和本地的印第安人的后代，另外还有30%到40%是来自欧洲的西班牙、意大利和葡萄牙的白人，这就是人口的80%-90%了。最后还有非常少量的黑人和原住民印第安人。它这个人口分布啊，在南北来说算是比较典型的。那除了巴西、阿根廷，其他国家大都类似。那这个人口结构就很容易看清啊，委内瑞拉主要是以来自欧洲的西班牙人和本地的印第安人以及他们的混血人以它为主体的。但是印第安人自古它就是一个集权社会啊，因为它是一个农业和牧业为主的社会啊，它自然就要建立起来等级制度和集权制度的。那在这种社会，你只要抢占了土地，你就拥有了一切啊，财富、地位。所以这样的社会，它的价值观就会奉行弱肉强食，这跟中国、伊朗、中亚社会都很类似的。等级制度、集权制度绵延几千年了。那西班牙呢，也是一个老牌的君主制国家，实行等级制度、集权制度，也是绵延了几千年了。西班牙直到1975年才摆脱独裁专制，建立起来民主政体啊。那西班牙为什么是这样的社会啊？那跟它的地理条件有关，它几千年也一直是个农业社会。那么这些西班牙人和本地的印第安人，他们走到一起，他们的思维模式是非常类似的。你说他们能建立什么样的制度？那他们不可能在短期内建立起来尊重个体权利、个体自由的民主制度啊。所以他天然的就倾向于去建立反平等、反自由的等级制度压迫式的制度。那这个情况下，商业运行的基本规则就会被破坏啊，你一定会践踏私人产权。那私人产权得不到保护，你整个经济系统就废了，谁还有动力去努力去生产呀？那现在我们再深入看一下委内瑞拉的这两张牌放到一起发生了什么样的化学反应。
他怎么把这个社会推上云端，又摔入地狱？矿产资源丰富是个大好事，但是它有一个非常糟糕的效应，经济学上叫资源诅咒又叫荷兰病。这个资源诅咒或者荷兰病有一套特有的经济传导机制，我解释一下。那荷兰1959年发现了大型的天然气田它就开始开采这一下子就产生了巨大的外汇收入。那么石油开发商赚来的外汇，他要换成荷兰盾到国内来花结果就是一方面国内出现了大规模的货币投放，那当然是严重的通货膨胀了。那另一方面呢，大量外汇买荷兰盾，荷兰盾就大幅升值升值带来什么结果？你国内的制造业产品、农产品在国际上就变得特别贵，你出口就卖不动，就出现失业制造业萎缩，大家都放弃制造业，都跑去围绕着天然气行业来投资了。那同时呢，赚来的大量外汇你还可以拿去进口外国的产品这样就可以填补由于国内制造业这个农业萎缩造成的产能下降然后呢，政府又因此赚了不少钱，他就开始给居民提供丰厚的福利这就等于提高劳动力成本这就加剧了制造业和农业这些行业的亏损，慢慢的就出现制造业农业的空心化了。那到了70年代，因为中东战争造成了石油价格暴涨世界范围内都在发生滞胀，荷兰也不例外虽然天然气收入也上升了，因为跟着油价往上走但是国内制造业是进一步萎缩政府的税收就下降失业还增加。为了支付这个高福利，政府的赤字就出现了，来自天然气的收入弥补不了那到了1980年初，这个中东危机基本解决了，油价又开始往下走，那天然气价格也跟着往下走这下荷兰感受到更严重的危机了。你本来这个财政赤字高，天然气收入还要下降，你这可怎么办但荷兰没有堕入深渊，那全是因为荷兰有一套历史悠久的成熟的民主制度。它1910年代就实现男女普选了，运行了几十年，自由平等契约精神尊重经济规律这些东西早就深入人心。那么当时呢，荷兰整个社会就对这个问题开展了大讨论，那是个公开透明的民主社会媒体上天天吵，议会里天天吵，教授们也是天天写文章提供解决方案。那当时的首相吕贝尔斯就说了一句很有名的话，天然气收入不是一种祝福，它是一种诅咒因为它让我们失去了财政纪律。那最后大家都意识到这样有点麻烦因为眼看着天然气储量越采越少那将来要是采光了，那不就麻烦了吗？那到时候日子怎么过最后呢，全社会就达成共识，我们得在天然气还能贡献收入的时候赶紧想办法，赶紧换轨道，改变生活方式，钱省着点花，我们还是得努力去干活去创造。那这个时候就看出来这种成熟民主制度国家的这个国民素养了。工会和企业主以及政府三方，他就达成了一个协议，那叫瓦瑟纳尔协议。那这个协议里呢，工人们同意工资上涨要克制，涨幅要控制在一定范围内，企业主呢同意减少一些工人的工作时间，而民众呢同意政府大幅削减公众的福利，同意减少失业救济金等等这些政策，同意不养懒汉同意大家积极工作，帮助政府减少支出。那此后呢，荷兰就摆脱了这个资源依赖，制造业重新恢复起来，经济社会走上了长期的持续的繁荣和富裕。那回头看这个协定真是了不起能做到这一点很不容易的。你想民众大众老百姓他们能同意削减自己的福利，降低工资增长速度共度难关，他们没有怒吼着说我们被剥削了，我们被他们掠夺了，要打倒权贵资本家，我们要没收他们的财产。你要做到这一点，你需要民众有很高的理性很高的认知水平才可以。没有这一点那民众如果非常情绪化不理性，认知水平低，他们很容易就被马克思那一套带向仇恨与动乱的深渊，那社会也将陷入苦难绝境。那民众为什么有这么高的理性认知水平因为他们已经沐浴在民主社会100年了，
长期的民主自由教育，他们的理性认知水平大幅提高。那这一点的重要性，你后面在委内瑞拉身上就看得更清楚了。那我们现在来看委内瑞拉，60年代表面上看，委内瑞拉也建立起来比较稳定的民主制度，但是这个民主制度还不成熟，底子还不深厚。不深厚的意思就是说，他民众内心里头其实没有荷兰民众那种经历了100多年洗礼的这种深刻认知和理性，对个体权利、个体自由、私有财产权的重要性还没有太多感觉。结果到了70年代，中东石油危机一爆发，油价暴涨委内瑞拉立即就获得了巨额的销售石油的收入。当时委内瑞拉石油主要是美国、英国的壳牌埃克森美孚石油公司在那里开发呀。那这个时候，委内瑞拉国内就爆发出强烈的民族主义、国家主义情绪。大家注意民族主义、国家主义这两种宏大的概念，它跟保护个体权利和个体自由是根本冲突的。因为你要捍卫民族国家的利益，你就必然要伤害一些个体的私有财产权。于是呢，委内瑞拉就打着民族国家的名义，开始没收私人财产。首先是没收国外帝国主义的资本他们剥削我们，全民亢奋都支持他们压迫我们，掠夺我们的资源，没收。但实际上，这些石油公司当初来以及现在在这里开采，那跟你委内瑞拉是55利润分成的大家完全是商业合作。他们不来，你们没有技术，没有资本，你们拿什么开采但是呢，一些险恶用心的政客登高一呼，大喊他们掠夺我们，立即就激起来广大非理性民众的共鸣就把他们给没收了。然后呢，政客们又开始煽呼国内的那些资本家，他们也在剥削我们，为了国家和民族的利益，我们要把他们的财产全部没收充公结果又把他们也给没收了。大家注意这里说的这个非理性民众，它有个学名叫民粹。民粹就是指认知水平很低的非理性民众，他开始掌控社会，为社会制定重大决策。打个比方，那就是一群文盲现在亢奋的要把有知识的医生们给他干掉，然后呢，由他们来决定怎么给人治病怎么来做手术。你说这荒不荒诞你说这能不造成医疗灾难吗？那对于一个社会来说，经济政策该怎么制定法律体系该怎么制定政治制度该怎么安排这些都是极其专业的领域，都需要高水平的医生来操刀那非理性民众面对这些专业问题，他哪有能力做出正确决策呀？但是当一个社会非理性民众很多的时候，就总是有希望夺取最高权力的这个野心家政客站出来，通过宣扬仇恨的这些方法来煽动民粹，调动非理性民众的情绪让人们在愤怒中做出来荒谬的危害巨大的决策。那野心家呢，就利用这些民粹的手，把那些阻碍他夺权的知识分子和精英全部干掉。那中国的文化大革命不就是典型的民粹运动的代表吗？野心家煽动民粹的方法很简单，无非就是给民众一个对象让他们恨着，告诉他们你们的苦难都是他们造成的。这个对象要么是外国比方说最现成的就是找个美国，他最强大嘛，恨他。那再要么就是在国内找个少数群体让人们去恨。以前最常用的是企业主、资本家还有就是知识精英知识分子还有就是少数族裔，比方说在纳粹时期让人们去恨犹太人最近这些年又发展出来新花样新的恨的对象，比方说移民群体跨性别群体那只要民众的认知水平、理性水平比较低，在任何国家你用这一招都百试不爽，你一定能够煽动起来巨大的民众愤怒的声浪。委内瑞拉上面这些做法跟中国建国以后搞的那些荒唐事儿可以说如出一辙，我这里不赘述了。我在这个视频里呢，深入讲了这么做为什么会给国家经济带来巨大危害，为什么社会会崩溃大家可以看一下。简单的说，就是经济规律被破坏了，个体没有生产创造的积极性了，各行各业都陷入了衰败。那同时呢，委内瑞拉也发生了荷兰病，那本币升值
本国产品在国际上没有竞争力啊，大量的人口从农业制造业就跑到石油行业去工作呀，那制造业农业就空心化了呀，可可呀咖啡呀都白白的荒芜。同时呢，委内瑞拉的政客们还用了中国以前从来没有用过的一招，那就是给非理性民众发放大量的福利来获得他们的选票。反正他们卖石油当时有钱嘛，那这是形式上民主制国家为了获得民众选票的一个重要手段。那委内瑞拉民众呢，当时就过上了十分奢华的生活，不需要怎么劳动啊，享受着高福利，体验着没收帝国主义资本啊本国资本家这个资产的快感。他们快乐的生活了5-6年，那可是拉美第一富裕啊。但结果忽然就遭雷劈了，就是中东石油危机结束了，油价暴跌70%，委内瑞拉经济一下子就崩溃了，没钱发福利了呀。但这个时候你为了获得选票，你不能停止发福利啊。那结果为了发福利，他们就开始印钞票，疯狂印，通胀有洪水猛兽一样席卷而来。那这个时候的委内瑞拉社会，它就陷入一个民粹陷阱了，经济崩溃，人人都更加非理性啊，更加愤怒，谁敢砍他们的福利，谁就下台。那佩雷斯原来是靠民粹上台的呀，就是搞那个没收充公那个哥们儿啊。第二次上台以后呢，他觉得这个问题啊没解了，他就要反过来恢复私有制，想回到市场经济，他就削减福利啊，克制这个财政开支啊，结果就立即引来这个非理性民众的暴乱骚动。那委内瑞拉的政客们为了攫取最高权力，就只能一条道走到黑，更加宣扬仇恨，调动民粹。那这期间查韦斯就崛起了，他先是搞政变没成功，但是呢他积累了声望呀，老百姓喜欢他呀。后来呢，他终于靠煽动民粹拿到足够的选票当了总统，然后他就再次拿起民粹大刀，把这个私有企业再次没收，甚至呢把这个国家石油公司那群懂技术的知识精英群体全部解雇，把拥护他的文盲安排进石油公司。所以你可别以为我刚才说文盲把医生干掉，拿起手术刀开始做手术，这是个笑话啊，这是真事儿啊。那结果可想而知啊，委内瑞拉石油公司设备得不到维护，更不会研发新技术，生产能力、生产效率每况愈下。但是呢，查韦斯运气好啊，赶上了中国巨龙崛起，于是世界油价暴涨，尤其是中国啊，搞4万亿投资那几年，油价飙到$140啊。委内瑞拉尽管生产非常烂渣，但是利润实在太丰厚了，委内瑞拉又过了10来年的好日子。那么你想那些非理性民众，他得有多么爱戴查韦斯啊？你看这些穷人家里，很多到今天他都挂着查韦斯的画像啊，把他当成大救星啊。你像不像中国农村人家里挂着毛主席画像？可是啊，很不幸，很快又遭雷劈了。那就是2014年，中国开始紧缩了呀，油价暴跌了呀。而正是这个时候，由于查韦斯用文盲代替医生这个做法，委内瑞拉石油公司连轻质原油都开采不出来多少了，轻质原油委内瑞拉竟然需要进口了。你说荒诞不？油价跌了还不算，关键还没油卖了。你想，那委内瑞拉立即经济崩溃啊，跟自由落体一样，迅速跌到了拉美主要经济体最后一名啊！你看这条线。2013年查韦斯死了，他命好啊，死在光环里。那他要是活着，今天老百姓估计得烧他画像，而不是挂他的画像。那继任者马杜罗那是大巴车司机出身啊，他等过锤子呀，他接手烂摊子，用的还是原来那一套，煽动民粹，疯狂印钞啊，给老百姓发福利，通胀率达到100万呀！你这下子老百姓苦不堪言啊！可是马杜罗他没招啊，石油自己又开采不出来啊，找外国人人家又不敢来，来了回头被你没收，谁敢来呀？所以呢，这回委内瑞拉是真的陷入崩溃状态了。那你说未来委内瑞拉会变成什么样子啊？委内瑞拉虽然轻质原油大大下降，但它还有其他资源啊，它还有勤劳的民众啊。如果委内瑞拉经济继续崩溃到坏到不能再坏的地步，又如果他运气好一点，有一位优秀的硬派领导人横空出世啊，强力推行自由主义改革，
他是有很大概率带领委内瑞拉走出深渊，走向繁荣的。那今天呢，川普把马杜罗给抓走了，但看起来呢，他并不想改变委内瑞拉的独裁政权。那委内瑞拉民众你只能空欢喜一场啦。而且更惨的是，川普说他要拿走石油啊。当然了，这对川普来讲是个悖论啊。你不改变他的独裁政权，就没人敢来开采石油。所以你要拿走石油，你就得帮他恢复健全的民主与法治秩序。可是要是委内瑞拉恢复真民主了，他怎么会同意你抢石油呢？所以这是个悖论啊。那不知道川普接下来到底怎么做，无法预料。最理想的结局当然是美国帮助委内瑞拉恢复民主自由制度啊，恢复私有产权。但是要这么做，美国可是要拿出巨资来帮助委内瑞拉度过改革过程中的艰难时期啊，就像帮助阿根廷那样。那样的话，对委内瑞拉民众来说，那就是天降福音了。但是，按照目前川普政府这个路子，你觉得他会这样干吗？下集视频我将给大家讲一讲另一个神奇的案例。他原本跟委内瑞拉一样拥有不错的资源，也拥有糟糕的民粹主义，也曾经和委内瑞拉一样陷入了经济崩溃、政治崩溃的绝境。但是他却以一种极有争议的方式，强迫民众往正确的方向上走，最终呢，真的走出来了，走向了繁荣。如今呢，他已经步入发达国家行列，他是拉美大型经济体当中最富裕的。朋友们，欢迎你发表评论啊，关注老管解牛，关注的时候别忘了点击小铃铛全部，这样我有新的视频上线，你就能立即收到通知了。我们下期再见。